感受我心中的风暴。Hello。手写的真好，可以再说一遍吗？我要赶紧记下来。想知道科多阿拉为什么这么有名吗？就是生命。Thank you.
流火口。感受我心中的风暴。我的力量无穷无尽，感受我心中的风暴，这会消除你的痛苦。循环又重新开始这有违我们的理念。尝尝我的厉害。这会消除你的痛苦，尝尝我的厉害。
消除你的，尝尝我的厉害。战士们，起来吧！感受我心中的风暴，感受我心中的风暴。的战士们，起来吧！尝尝我的厉害！怕热就不要来打架。你可以再说一遍吗？我要赶紧记上。Hello， 要放烟火。
面对太过。完工了。可恶。